叶晨轻描淡写的一句话，将于义伟吓得面色惨白。他忍不住脱口说道：“怎么可能？家父玄学水平高超，纵横行业这么多年未逢敌手。更何况我从未听说有什么人能够引得天雷，简直就是一派胡言。你以为是好莱坞的电影吗？拿着一个铁锤就能召唤天雷下凡？”叶晨笑着说道：“事实便是如此，你若说你不相信，那我也没有什么办法。”说着，叶晨又道：“哦，对了，说起来我跟你们玄机堂还真是有点缘分。我不光见过你爸爸于静海，我还见过你师伯宣丰年。”“什么？”于义伟面色无比骇然地问道：“你见过我丰年师伯？”“对啊。”叶晨笑道：“他前段时间也去过金陵，而且据我所知，他好像也死在金陵了。”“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。”于义伟冷声道：“丰年师伯实力非凡，阳谷之术出神入化，以他的实力，是我父亲在他面前也要拒他3分队，天下间不可能有人杀得了他。你少在这里妖言惑众，诬陷我父亲师伯的威名。”叶晨耸了耸肩膀：“你这个人就没意思了，我是看你一直不知道你父亲的下落，太过可怜，所以才好心告诉你实情。可是我说了你又不信，还说我诬陷你父亲，这不是好心当作驴肝肺吗？”于义伟厉声道：“小子，你少在我面前油嘴滑舌，我知道你是什么意思，无非就是想在费小姐面前表现一下自己，但是你错就错在不该在我面前搞拉踩我父亲和我师伯。”叶晨无奈笑道：“你说你这人真是不识好歹，我看你是个孤儿，好心可怜可怜你，你还对我呲牙咧嘴。既然如此，那你就当我没有说过，安心等几年，看看你父亲会不会闭关出来跟你团聚。”说着，叶晨便对一旁的费可欣说道：“费小姐，要不咱们先进去别墅里面等。”“好的，叶先生。”费可欣毕恭毕敬地点了点头，还躬身做了个请的姿势，恭敬道：“叶先生您先请。”好，叶晨自然不会跟费可欣过多客气，迈步便要往别墅里走。其实他本不想跟于义伟一般见识，毕竟自己曾亲手引天雷劈死了这小子的亲爹，人说凡事留一线，自己杀了于静海，便没必要再让他绝后。可是于义伟却觉得叶晨忠伤了自己的父亲和师伯，如果就这么让他走了，自己在费可欣面前那还有什么面子可言？更重要的是，他从刚才费可欣对叶晨的言行之中看出费可欣对叶晨极其尊重，这让他猜测费可欣一定是一个非常相信风水玄学的人。要知道，遇上一个这样的客户可不容易。他不但有钱有势有地位，还愿意在你身上大把的花钱。他不但愿意在你身上大把的花钱，还不自觉把你当成祖宗一样供起来。要是能抓住这样的客户，这辈子都不用再愁赚钱了，还有什么比这更爽的事吗？想到这里，于义伟甚至已经开始幻想自己取代了叶晨，双手背后骄傲地站在费可欣的身边，而费可欣这位拥有万亿家产的顶级美女，不但矮了自己一头，甚至还要对自己毕恭毕敬，微微弓着身子说上一句：“于先生您先请。”这种感觉真是想想都要颅内沸腾。于是他便更不愿意放过这个千载难逢的好机会。就在叶晨迈步走向别墅的时候，他忽然冲到叶晨面前，将其挡住，冷声道：“小子，你捏造事实，侮辱了我的父亲和师伯，难道就想这么一走了之吗？”叶晨忍不住笑着问道：“怎么着？你还想讹我吗？”“讹你？”于义伟表情冷峻地说道：“我于义伟不屑搞敲诈勒索的事情，我只是需要你就刚才的言论，给我一个满意的交代，否则的话就别怪我不客气了。”叶晨无奈地摇了摇头，
拍了拍他的肩膀，认真道：“于先生，我跟你说句掏心窝子的话，你爸他死得真的很惨。你作为他的儿子以及他的传承人，做人千万要学会低调，千万不要像你爸那样走到哪都恨不得把鼻孔对到天上去，否则的话，万一你有个什么三长两短，你们老于家怕是就绝后了。”你放肆！于义伟大怒无比，厉声喝道：“小子，你三番五次辱我父亲，今日我于义伟绝不饶你！”一旁的费可欣实在忍无可忍，冷声说道：“刚才叶先生已经跟你说了，他是我的御用风水师，你敢当着我的面威胁他，是不是有点太拖大了？真当我费可欣没脾气吗？”于义伟一听这话，顿时吓得浑身一颤，脱口道：“费小姐，您错怪我了，我不是威胁他，我是想让您知道，他就是个满嘴谎言的骗子。”费可欣冷冷道：“于先生，我劝你不用这么多戏了，在我眼里，你连叶先生1/1000都不如，若是还有自知之明，不想弄得太过尴尬，就不要再出言挑衅，否则的话，我费可欣第一个不答应。”于义伟是真没想到费可欣竟然如此维护叶晨，甚至有了一些私生饭、脑残粉的意味。越是如此，他越觉得叶晨这厮肯定是给费可欣洗脑了，甚至很可能是用幽药的手段把费可欣给精神控制了。之所以这么想，是因为于义伟自己也是个幽药的高手，他本身就擅长风水运势，忽悠人的话术非常娴熟，一张嘴皮子经常能把人说的对他唯命是从。也正是如此，他平日里也没少诱导女孩子，要么是给女孩子洗脑做他的玩物，要么是给女员工洗脑做他的牛马，甚至他还尝试过给女客户洗脑，将女客户培养成他的提款机。所以从他自己多年的经验判断，费可欣极大概率就是被叶晨给窝娃了。这让于义伟心中不仅气愤至极，更是嫉妒至极。这种感觉就像是一个刚偷了一片面包的老鼠，正在沾沾自喜的时候，忽然看到另一只老鼠竟然拥有了一个面包工厂。巨大的不平衡与心理落差让他变得有些狰狞，他指着叶晨对费可欣说道：“费小姐，此人鬼话连篇，您万万不可被他洗脑。您想想，他竟敢说我父亲是被人用天雷劈死的，这世界上怎么可能有人能够操纵天雷？您是经受过高等教育的，您难道会被这样的谎话蒙蔽吗？”叶晨看着他，笑呵呵地说道：“你爸真是被雷劈死的，有人就是抬手喊了一声雷来，你爸就直接化成灰了。”于以为已经顾不上跟叶晨生气，直接问费可欣：“费小姐，如此荒唐的话，你信吗？”费可欣点了点头，冷声道：“我信。既然叶先生说你爸是被雷劈死的，你爸就肯定是被雷劈死的。